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我是优美。今日この機会をいただき本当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精一杯頑張ります。大家好，我是日语播报的花音。今天我们代表日本的战友们来到这个会场，我们会加油学习，然后提升自己的能力的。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日语播报的小番茄，我们也今天在这里努力。谢谢。